辛酸幾句話，斷腸伏葉雅，無奈依依，未飲絲缽換將米降茶。家傳寶賤，一定難於寫歌呢。非也，寶賤借飄零，難忘有朝有日再得復見他。賤有新主，不寫還需要寫。賤分賤合，此言只有日或夠落於一言空下。寶物當屬英雄，我求君之賤還贈於君，你收回便是啊。這又如何使得啊？花是飄零，漸緣落拓，同是一般遭遇咯。冰霜散，火樹桃花，風雨歇，鮮蕊吐芽，玉女花後代流浪客。重心金銘似河仙道花，多謝姑娘。就是你又何須客氣呢？啊，敢問姑娘你貴姓芳名啊？小女子劉惜清。哦，莫不是名滿洛陽嗰位章台劉氏嗎？豈敢？請問公子高姓大名啊？不才姓韓，名亦字君平，乃昌黎人士。原來公子就是江南奇士韓君平啊！因何你會落到這般田地啊？啊，一言難盡。客中鑑風啊，峰上堪怕旅途，炎下重兵好樣，將川之盡數花。淪落舉目無親，因而賣賤，焉知誠可貴矣。人生不如意事總常有嘅，你又何須介意呢？何況是春頃曾落魄，應賤家守望何節堪悲堪怕，願作春風歸落下，自薦幾盡沒路未得禮貢茶，未敢抱月華，烹肉嘅人笑話。
世變虛幻。問我世長記定情話，相思不枉縱情花。情深受分假，又招抱負靈魂戰，有入行情萬里，英雄氣概，豈會盡機離滅寇諸間在齊家，歡暢玩夢，似無餘下。流絲上路，為將苦盼後我似把輕受襲放下。滄海未曾經，除卻無山不是雲，鐵石為心，柔情願化。願這一兒白龍之寫下盟心馬裏，願為連理樹。